人的心理都会随着时间而蜕变，那么最为显著的往往都是作为学生的自己，比如在小学被班主任分到跟女生同桌，到了初中后面的反应是截然不同的。刚好今天因为幸运男主人公池田就有着这么一个美少女同桌，但不同于正常的是，这位成绩优异、冰清玉洁的女孩有着奇怪的癖好，喜欢啃咬东西，隐藏了自己内心最为真实的模样。可偏偏男主就发现了这个秘密，然后那个啃咬的娃娃就从食物变成了活物。在校上课难免少不了的就是恶劣的天气，恰恰池田所在的学校就下起了大雨，外面接二的雷声让所有同学的目光都看向了窗外。今天注定是不寻常的一天，因为雷声滚滚导致他们的自习课都无法集中。在闪电的推动下，池田忍不住看了一下旁边香鹤同学的状态，而人家则是全神贯注的写着作业。为什么香鹤完全不受影响？于是池田问到香鹤关于班级调查的事情，可仔细一看，香鹤同学早已被外面的电闪雷鸣吓得精神恍惚了。可大自然并不会因为这些事情而停息下来。池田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你没事吧？”但在香鹤回答到没事的那一刻，一声雷响差点让他昏厥过去。同样，池田也因为外面的闪电忍不住笑了一下，早就习以为常的同班同学都回头用着异样的眼光看向男主。这雷声搞得你这么害怕吗？但池田目前关心的可不是这个，我们最为关心的应该是眼前的美少女。香鹤悄悄跟池田说到自己害怕那个声音，即使他戴着口罩，池田也能感受到他现在很缺乏安全感。人家那一句害怕雷声不行吗？直戳男主的叉逼，这什么呀？又发现香鹤的新姿态，简直太卡哇伊了。要知道，作为男主的池田发现香鹤同学的怪癖后，就一直被他当做了玩物，狠狠地压在了池田的身上。这么好的事情，不明白为什么男主都不情愿，所以此时池田就想着反客为主，捉弄一下香鹤同学。没想到害怕雷声的香鹤特别像个小孩子呢。然后池田的一声惨叫又遭到同学们异样的眼光，我怀疑作者偷懒了。可是香鹤作为一个只要触及到令他有情绪波动极大的事物，他就会立刻想要啃咬东西，表皮症一触即发。池田收到短信，果不其然，香鹤想要啃咬了。这个信息只让男主做好准备。目前自习课大家都在教室，如果两个人单独出去的话，肯定影响是不好的，所以除了等待下课，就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现在当场给解决了。池田灵机一动，窗帘是个很好的办法，让香鹤躲在窗帘下，然后男主悄悄伸过去手臂，最后在这边一咬，那不就大功告成了？只可惜教室的窗帘都是半透明的，干什么坏事显而易见，最终男主无计可施。教室里人多且空间不大，隐私这种东西完全是不存在的。但突然香鹤伸手戳了戳男主的手臂，因为过多的情绪波动，导致香鹤的咬逼症已经忍无可忍了，满脑子里面只有想要啃咬池田。而刚好现在外面的声音也逐渐消停了，看到香鹤难受的样子，池田也不忍。不过好在即使香鹤快要接近崩溃的边缘，但他还是想到了办法，一个非常大胆的想法。香鹤拿着一堆调查报告递给了池田，身为学生委员的他们想用着让大家填写调查问卷的方式，以此来寻找机会让香鹤能够释放怪癖，不必躲躲藏藏，直接让大家好好看看。让我看看。在所有同学的目光都集中于男主与香鹤时，突然香鹤悄悄跟男主说道，将纸全部扔到地上。虽然不明白香鹤到底是怎么想的，但池田照做了，给捡起来，很自然的举动也没有让大家察觉不正常。但慢慢的，香鹤整个身子都钻进了讲桌。刚准备要说明调查内容的池田，突然间他的大腿传来一股疼痛感，说话也开始断断续续。更何况所有同学的目光都在他的身上，即使香鹤这次咬的力气格外之大，但男主必须得保持着正常的姿态与大家交流。此时讲桌下的香鹤早已被自己的咬逼本能给掌控了，刺激感由心而发。因为时间短暂，眼前的女孩疯狂释放自己的情绪，香鹤这个姿态实在令我回味无穷。奇怪的擦皮又增加了，下面的女孩不断啃咬，上面的男孩拼命空掌，公然做出这种危险动作，自然池田的羞耻感爆棚。那享受香鹤立马恢复了正常的状态，他又很自然的起身将调查的纸张递给了男主。但回想起他刚出来看向男主的模样，这就是我的女同桌香鹤吗？在下的同学都不知道，这可是经历了一场大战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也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来波3连订阅，或者夸起友情好帅。非常感谢我的这一次，那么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